咱市政府呢，甲咱市府团队呢，甲咱用心，甲咱经营放做对一只吼，阮鼻头大牌做这个大型的抽水站，啊抽水机吼，改变有够多啦吼，就像过去，若伫遐淹的，伫遐落雨的吼，遐路就拢有水啊吼，有走袂离。但是经过咱市府甲咱用心，甲咱用艺术这种建设经营呢，啊，然后即摆今年度吼落遮济雨，遮一定拢大片片哦，路面拢无水吼，拢改善到非常多啦吼。改善够多。首先我们要就是感谢市长跟议会这边的支持哈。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哈，在透过水利署有投入的一个大概3000万的一个经费。我们现在原本的一个抽水站体，哦，它那个原本大概是只有那个2.4、2.8左右 CMS， 那现在整个已经提升到6 CMS， 再加既有的1 CMS， 总共是7，好7 CMS。这个部分，那整个其实这个站体哈，包括我们前期的大概投入了2500万，包含它设置的一些的防捞污罩，哦，就是捞污机等等的哈。那这个整个设施大概投入大概5500万，5500万元完之后呢，那其实这一次我们在经过6、7月豪雨的时候，在我们的竹湾的整个这个竹湾的鼻头社区这个永安宫附近哈，这次的那个保护的效果还算还不错。啊，这个社区的部分哦，河可以降到可能也有强降5公分左右，但是这个地方都没有像过去有一些大幅的积淹水问题的发生了哈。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麻豆区皮头里是台南市知名的易淹水地区。近年来，在台南市政府水利局积极整治之下，设立抽水站、安置抽水机，并加高排水堤防、疏通水道。在近期几场豪雨中，皮头里淹水情况改善不少，让当地居民都肯定市府团队的努力。治水没有最好，只有更好。台南市政府会持续加强各项水利建设，让市民生活更好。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对东北市这边的这个淹水有短中长期。这短期的目标是能够这3个地方能保护起来。中期的目标后面的腹地包括总岩排水它的负荷量还有刚刚提到堤防的这个高度，还有总岩排入这个麻豆排水之后，整个麻豆排水它的负荷量都要列入考量。这个是专业的计算我们希望水利局定好这个短中长期的目标，能够逐步的解决这个问题包括中间需要的这个抽水站的前池的部分，还有包括抽水设备的部分，我们会跟中央再一步一步的争取并且配合地方的这个配合管，像在前瞻预算里面，或者是在水利署的年度预算里面，我们还有综合综合治理计划的预算里面，我们都来努力想办法把它做得更好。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9月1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台南市会第3届第9次临时会上午伫新营民治艺术厅举行。这摆临时会将新义市府店付款、连审109年度台南市总决算以及罗德高反对设立太阳光电等专案报告议程。台南市议会第9摆临时会由议长郭信良主持。上午伫咧新营民治艺术厅正式召开，市府由市长黄惠铁带各局处的主管列席。伫咧开幕式过后，首先进行定数委员会的审定结果的报告，并确定议事的日程。其中有关罗德高反对设置太阳能光电的请愿案，会排伫9月6号进行专案报告。会中当地议员陈坤和希望市府慎重处理，市长嘛回应愿意理性探讨。重要的法令已经齐备，结果呢，我们台南市呢重电一直走全国第1名的重电，那呢，你不定办法，本席呢提出自治条例，我们台南市政府，我们的经发局对我们的自治条例
到现在呢没有一个回应。那我们的重电一直的种下去，屋顶型没有努力去推，屋顶型没有亏线，海边的亏线一直做。你们应该要负责的态度呢，面对我们大台南市，我想嘉南平原不是台南市重电第一名。我在想，市长，你的团队，你现在还跨过61号以西，给了馈线。金华局，我们已经谈了61号以西暂时不种电，所以希望呢，你们是不是呢对这一点可以给我回应一下？您刚刚提到说61号以西是暂时停止，我们也已经暂时了2年多了。那所以说，总是我们应该这个议题，我同意陈议员你所讲的，应该坐下来好好的理性的探讨，这点是我是非常感谢。是。这摆临时会拢总有18个提案，其中点付案16件，点付总有算伫咧1亿1000多万，会交付联系审查。顺利的话，伫10号会当闭幕。台南新闻林根刘品言采访报道。议会临时会开议头一天，真紧的确定每一天的议程。不过，真侪议员焦点也是放伫防疫，包括疫情降级以后的规定、学生开学的防疫作为，以及振兴5倍券、台南感受的加码等等，讨论相当的热烈。议会临时会开议的头一天，当时嘛是国中小学开学的日子。伫个疫情较降级舒缓的状况，这位议员也是关心校园的防疫。甲餐饮的强势，包括学生上下课的分流，甲共厝内的人伫个外面是毋是会当强势？对此，市长回应，等待中央9月6号进一步来开放。另外，伫个振兴经济方面，议员无分哪里，嘛希望市府会用来加码5倍券。相对于今年的疫情，比去年更加的严重，那中央也发了5倍券，那。其中，但是相对的，我们配合中央的等等的加码行为，却相对比去年您提出的五子登科相对还要少很多。不知道这个部分哦，你是不是有更多的、更创新的、更优惠的，可以配合所谓的5倍券来做刺激消费的一个动作？台南市的方案到底是什么？其实市民也很期待哈，所以我想也期待市长这边能够尽快提出让市民有感的这个加码的方案哈，让台南市民哈，在这波疫情这么辛苦的情况之下，大家可以感受到市府加码的一个关系。除了振兴券的加码，另外伫个文化观光方面，今年除了持续推出艺术景区，另外还有国际音乐节，将对9月下旬持续到11月份，总共有17场的音乐会，要来带动观光，嘛得到未少的议员肯定。毋过，伫个场次甲地点的安排，嘛有南区的议员争取，希望伫个黄金海岸的准屋嘛会用来举办。对此，市长回应会搁再来加码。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9月开学以后，几啊万的大学生伫交通甲学习的组织，其实嘛，互各界相当烦恼，尤其是学生农业的作业表。所以，新大以智慧科技率先开发一套资讯公开平台，也是完整的防疫 App， 被公开互各界来使用，希望帮助台湾防疫。9月开学，国内真侪学生农业的作业表，为了维护大学的校园安全，新大打造了全台湾上完整的防疫 App， 嘛是建立校园的健康通行证。校方表示，这套系统是结合大数据的分析，会当登录经过记录、个人的体温状况、各种的检测加防疫的行动指挥。校方强调，麦当将病院的 QR code 筛检通报、疫苗证明等等，拢会当纳入系统，会让公司完整的健康照护。自学校启用以来，学生配合度拢真高。我们有将近1000人的宿舍里面。我们有90几%是800-900位同学共同投票同意，在他们新学期的宿舍的时候，他们愿意有一定的筛检程序，他们愿意被认证进入这个场所的身份资格。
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共同公约的形成，在每一个公共场所跟公共场域都要有一个公约，可是在后面就要有无数的证据，无数的发挥，无数的沟通，无数的说明。城内表示，这套系统的研发设计，就是要公开分享，提供外界来使用，嘛证明台湾的防疫贡献。台南新闻管制何乔邦采访过的。为迎接中央节，市长吴伟贴顺应民意，昨日前宣布取消中央敬老礼金的排付规定。上午嘛再度加码，明年将补助无得到健保自费的弱势长辈，加发健保福利金1000块。因为疫情的影响，台南市今年的中央敬老礼金，市长黄惠剔伫咧日前因为民意宣布取消排付条款。嘛，就是只要涉及伫咧台南市满65岁以上，佮有55岁以上的原住民长者，今年拢会当领到1000块的中央礼金。而且伫财政疏缓的状况，明年起针对经济弱势的长者，会佮加发1000块的健保福利金。那我们其实奉养长者或者帮忙他们出健保费，我们就跟他们的子孙子弟一起来奉养他们。那虽然1000块不多，但是大家可以看到集中起来就是有相当多的一个数额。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在财政许可或是财政的负担没有太重的前提下，我们还会一步一步的实施更多的这个年长者的福利，也期待在台南的年长者这个他们会感受到这个来自政府的不管是中央政府的老人年金3500块的老人年金，或者是这个地方政府加码的1000块重阳敬老金，以及这个1000块的这个健保，还有这个敬老的补助，这个部分我们都希望说一步一步来。以社会局统计，台南市100岁以上的长者大约是429人，每一个人的敬老礼金1万块。加上55岁以上的原住民，佮有65岁以上的长者，大约是34万人，每一个人会当佮领到1000块。而且明年起符合综合所得税申报率无到12%，今年大约24万人会佮加发1000块的健保福利金，拢总投入的经费将近6亿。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据了解，2011年原住民祖族特别文化部指定做国宝级的重要名胜。目前祖族的特富野甲大邦两大社所授权展出的展览，伫新图书总馆将展出100张珍贵的相片。副市长戴谦嘛出席记者会，见证这个感动的时刻。祖祭时刻展览记者会，活动一开始有3位来自祖族的查某囡仔，用因上水的歌声带大家入来活动的主题。活动中，除了副市长戴谦代表市府感谢大邦甲特富的两大社，佮有列名书的免费授权，让台南有机会会用介绍并宣传属于咱台湾的特别文化。台南跟邹族其实有很紧密的关系哈。那我们这一次的邹祭时刻，特别厉害的地方是把文学跟影像做结合，所以你会看到有3位文学家他们的文字
在摄影师的作品上面，我们做叙述，所以在参观的这些观众们，他一看就能够一目了然，就知道说这一个图片所要表达的是祭典里面的什么意涵。那再加上战祭其实是邹族很重要的一个祭典，那我们也希望说这个祭典可以从头到结束，我们都把它记录下来。其实最重要的是，因为我是邹族人，所以我有参与过特富野虔诚的一个祭典上的所有的活动，所以我就知道说我要在怎么样的情况下去做一个拍摄，然后针对重点的地方做拍摄，然后怎么行动。因为毕竟这个 MASV 祭典1年只有1次而已，如果你错过了，可能要等到明年，所以我自己也会很注意。然后重点是在拍摄过程不能触犯禁忌，是这样的。原住民文化一直是台湾特有的民俗文化，对文化背景中不只会用了解曾经的台湾历史，嘛用对无同的部落看到台湾这个宝岛丰富的特色文化。同时，市府嘛希望透过甲原住民的共同合作，用相片记录上真实的原住民日常活动的画面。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一年一度艺术禁区今年已经迈入第11档，这摆总共邀集14个国内外知名的艺术团队进行30场多元的表演。而9月5号第1场将由秀琴歌剧团拍头阵，东港暗时7点将伫安定公所的运动休闲公园登场，欢迎市民前往观赏。艺术禁区活动是一个将剧场搬去户外，将艺术早起领导，将表演艺术的种子深耕伫每一位市民朋友心中的活动。10档的举办过程，累计308场演出，超过22万人次参与。今年活动也将迈入第11档。伫疫情期间，市府嘛规划各项防疫措施，让市民朋友安心看表演。过去10年来，已经举办了308场，所有影响过的、参与过的市民朋友总有22万人次。我们期待有更多的艺术飨宴提供给我们市民朋友们，也期待有更多的艺术表演团体、各位老师能够带给台南市、带给所有的市民朋友们更好、更多的艺术飨宴。在黄市长的领导之下，台南市的疫情控制得非常的好，所以市长也认为，在这一段疫情期间，其实艺术团队都非常的辛苦，所以也要求文化局要赶快联系我们的表演艺术团体，然后照常的举行我们的艺术禁区的活动。所以我们今年艺术禁区一样会到20个区去做演出，同时也会到10个区去做艺术的教育推广的活动，总共有30场的这样子的非常的精彩的艺文活动。今年演出团队有武林剧团、林剧团、新传歌戏团、如果儿童剧团、表演家合作社、博优作、台湾豫剧团、Formosa 马戏团、OOO 剧团、抓红车剧团、秀琴歌戏团、加西亭舞蹈团以及古都掌中剧团等，节目澎湃多元，非常的精彩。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中秋的脚步愈来愈近，因为欢乐教室会有真侪回乡的人潮，所以安南上市联名结下春晖赛主会，对9月1号开始，将发送500份的消毒喷雾，予安南区80岁以上的老人，嘛好大家用防疫心来保护时代，欢喜过中秋。所以讲，家有一老，如有一宝。这群南平里社区关怀据点的老宝贝，中秋进前由安南上市联名结下春晖赛主会爱心，伫
伫里长的协助，选定幸安宫庙前发送应景的油画，加人手一罐的消毒喷雾，在呼吁中秋回乡探亲的人潮，一定要注意保护四大人的健康，加强防疫。尤其是孤单老人以及厝内人无法度回乡团圆的，嘛代替家属献上中秋的祝福，互老人感觉足甘心。感情真欢喜呀，真好啊！你活动哦，对咱来讲哦，足好个啊，真正较好咱好个啊。特别提醒长辈们哈，我们来送这个防疫喷雾，请他们加强防疫，在这个中秋佳节的期间，希望大家呢有这个团圆。度过快乐的中秋佳节，而且也能注意防疫的观念哦，避免中秋佳节过后又是另外一波的疫情。对，然后也很多人他没有办法回来看爸爸妈妈，我们也代表他尽一份孝心，给这个长者一个中秋节礼物，柚子呢、麻豆文旦，然后还有我们的防疫喷雾，希望给长辈他们感到很温馨，度过一个快乐的中秋节。根据了解，南行里只是一个起点，对9月1号开始，安南上市联名甲春暉赛主会将针对安南区80岁以上的长辈，准备500份文旦甲消毒喷剂，只要摕身份证到安中路4段277号地档免费来领，用加强防疫心来度过中秋连假。今日新闻管制何乔邦采访报道。接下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我就是这份午后短暂雷阵雨天气，温度28度到32度，落雨几率5成，海面边境风力4到5级，新加阵风6级。感谢收看9月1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咱再会。